表演，播予大家看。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听 FM 10.18。现在的天空由陈小呆领航，现在时刻下午5点整。刚刚片头听到的正是台湾传统的歌仔戏音乐，演唱的剧团为圣丘戏剧团，也是今天要介绍的主角。圣丘戏剧团的另一个名字就是为人所知的明华园，它的旗下分团明华园新字团。圣丘戏剧团成立至今刚好满10周年，所以今天就为圣丘戏剧团特别企划。剧团成员平均年龄不超过28岁，有些团员还是大学生，不管素质、学历都相当可观，可以算是资质顶尖。虽然年纪轻、资历浅，但他们对于传统戏曲的热忱却不亚于已经在舞台上打拼很久的资深演员呢。坐在台下看着台上的年轻演员们一举手一投足，都在为台湾的传统戏曲打拼，很努力的想将他们所学的武艺都在台上展现出来，让观众知道他们不是野草莓，而是一群有共同理想，想为台湾传统戏曲尽一份心力，想让歌仔戏文化继续流传下去的新生代。小呆是在2006年与圣丘戏剧团第一次接触，因为喜欢上他们力捧小生谢乔伦，又在母亲的支持与鼓励下，只要在南部演出，我们就每场必到。每个人都说我的眼光独到，一看就看上他们力捧的小生，也因为喜欢上乔伦，就想为他做很多事情。生日的时候做生日卡片，送生日礼物，甚至帮他做了 LED 加油板。也因为这样，渐渐的感动了乔伦，感动了团长张秋兰。当然，送生日礼物、做生日卡片是每一个人对偶像的一种仰慕吧，所以也不一定每个人都要这么做。LED 灯板也是很贵的，所以就省着点花钱吧。现在小呆与圣丘戏剧团的所有团员们就像一家人一样，但是说到像家人一样，就要从那年那场不幸的车祸说起。轻轻叫，慢慢啊听，叫阮囝的名。说到像家人一样，就要从那年那场不幸的车祸说起。我还记得前一晚我们还开开心心的聊天，说周末我们家去宜兰玩的时候，可以顺便去花莲找他们。那亲切的声音、和蔼的笑容、朗爽的谈笑声，都还在脑中回荡。怎么过了一个晚上，看到中午的电视新闻说，明华园歌仔戏团在公演的路上发生了重大的死亡车祸。出车祸的呢是明华园的子团新字团的团员10人，搭乘着厢型车，在这个前往花莲公演的路上，在台东不幸的跟砂石车发生了对撞。结果很不幸的是，造成了车上一名才5个月大的女婴当场死亡。而更祸不单行的是，赶来处理的拖吊车又在路上跟另外一辆休旅车发生了对撞的车祸，造成了休旅车的驾驶也不幸身亡。这2场车祸总共造成了2死7伤，其中有3个人性命垂危。